大家好，我是小鱼老师。这一节课啊，我们给大家带来啊我们的一个黑糖奶茶。我们这一款黑糖奶茶呢，它不仅能做冰的啊，也能做热的。我们冬天卖呢也会非常好喝，因为它呢是越热就越香啊，越热就越香。冬天卖非常好喝，夏天卖也是很好的。所以说呢，它是一个很适合一年四季的啊这么一个奶茶。好了，我们呢来介绍一下原材料，它主要需要用到我们一个103红茶，一个清淡型的奶精，还有我们一个黑糖糖浆啊。简单的东西呢就介绍完了，现在呢我们开始来教大家做这一款啊招牌黑糖奶茶。首先呢，我们拿一个量杯，在量杯里面啊称22克的103红茶。我给的呢这是一个比例啊，并不是一杯的量，我先跟大家说一下，这只是一个比例。称22克103的红茶，称完22克103红茶了以后呢，我们呢可以拿一个啊另外一个量杯接800毫升的沸水啊，整个冲上去，800毫升的沸水啊整个冲上去，我们呢就直接啊把滚烫的沸水直接冲上去，冲上去以后立马盖盖子啊把它盖死，然后呢计时焖十分钟啊，大家看一下计时焖十分钟啊。我跟大家说啊，这个只是一个比例，刚才跟大家说过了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另外啊再取一个量杯，在我们的量杯里面啊接上啊我们清淡型的奶精啊200克啊，清淡型的奶精200克啊，我们呢往这个量杯里面啊倒入我们这个清淡型的奶精啊，也就是植脂末200克。然后呢，我们200克的清淡型奶精啊称好了以后，我们拿一个茶袋啊放在上面，方便等一下呢时间到了以后直接过滤这个茶汤啊往上面啊。然后呢大家看一下，十分钟时间还没有到啊，还要继续给它焖着。跟大家说一下啊，我们这个给的呢是一个比例啊，一次做完以后呢大概能做500毫升的奶茶，三杯左右啊。大家做的多呢比例可以放大。什么叫比例放大？我举个例子啊，比如我们现在是22克茶，800的水，然后后面加的是200克奶精，对不对？我如果比例放大呢，如果同时放大三倍，你就可以变成66克的茶啊，2400毫升沸水啊，然后600克的奶精，大家懂了吧？如果呢你要放大五倍的话啊，那就是110克的茶叶啊，4000毫升的沸水啊，1000克的奶精啊，就是这样放大，就是一放大都放大啊。但是呢不管你怎么样去放大啊，我们的十分钟的焖茶时间啊是不放大的啊。我们这个最小比例呢22克的这个茶叶做出来的杯数呢大概是三杯左右啊，跟大家说一下。好了，这样的呢我们继续给它焖着。好了，现在呢这个焖茶时间啊十分钟已经到了啊，到了以后呢我们就把这个茶汤啊直接给它过滤上去啊。好，我们这个十分钟已经到了，我们把茶汤啊直接过滤上去。我们过滤的时候呢，把这个茶袋啊慢慢的啊往上拿一点，让它的茶汤渗透进去。然后呢，最后这个茶汤一滴一滴往下滴的就不能要了啊，千万不能压茶，千万不能击茶啊，直接一滴一滴往下滴的就不要要了。然后呢，搞完了以后呢，我们就拿一个打蛋器啊，这个手动打蛋器啊，把它搅拌均匀就可以了啊。一旦压茶或者沏茶啊，或者最后一滴一滴的你要要的话，就会变得很苦涩啊，大家这个细节呢一定要注意啊。然后呢我们用这个手动打蛋器啊把它搅拌均匀，搅拌均匀了以后呢就变成了我们的浓奶啊，浓奶。好，然后现在呢我们搅拌均匀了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我们的一个黑糖糖浆。我们做这个招牌黑糖奶茶啊，主要用到的就是我们这一款啊特制的黑糖糖浆，它是非常的香的啊，做热的冰的都可以。我先呢来做一杯热奶茶给大家看一下啊。这个呢我们浓奶做好了以后我们就放在旁边，它呢最多呢是可以保存一天的时间啊，可以保存一天的时间，但是大家呢最好不要过夜啊，最好不要过夜。我们取一个呢500毫升的杯子啊，我们在杯子里面可以随意放点小料，比如呢我们这一次放的是珍珠，你也可以放入椰果呀啊，然后呢寒天金冻啊，烧仙草，这些都可以啊，布丁也都是可以的。好，然后我们放上小料了以后呢，我们把杯子放入旁边，再取一个雪克杯，我们在雪克杯里面加入我们280毫升的浓奶啊，280毫升的小浓奶，然后呢我们加入我们的黑糖糖浆，
我们全糖的话啊，我们加入黑糖糖浆呢25毫升，如果25毫升黑糖糖浆大家觉得甜了啊，也可以加入20毫升也是可以的啊。这个糖分呢，大家呢它是可以随意调整的啊。我们呢这个全糖加入的是25毫升的黑糖糖浆，然后呢这个时候杯子不满杯啊，我们再给它补点水，补到500毫升。我这一杯做的是热的，所以呢我补的热水比较多，稍微加了一点点的冷水啊。补的热水比较多，稍微加了一点点的冷水。然后呢我们啊做好了以后呢，就把这个热奶茶直接倒入这个杯中啊就可以了。大家记住了，一定要在雪克杯里面做啊，因为呢你每次加的小料是不一样多的，你如果在杯中做很容易造成每一次浓度都不一样，所以一定要在雪克杯里面做。然后呢我们这个热的啊招牌黑糖奶茶做好了，我们可以再做一杯冰的啊，还是一样的道理。取一个500毫升的杯子啊，在杯子里面放入小料啊，随便什么小料都可以，我加入的呢是珍珠。然后再取一个500毫升雪克杯，在雪克杯里面加入280毫升的小浓奶啊，280毫升的小浓奶。然后呢黑糖糖浆跟大家说了啊，随便你加入多少毫升，我们全糖呢是25毫升，如果觉得甜的话呢可以加入啊20呀15都可以啊。我一般加入25毫升的这个黑糖糖浆，这样它的味道呢会比较香。如果你要加入了小料是红豆什么的，那你适当要减少一点，因为红豆这些小料很甜啊。然后呢我们做冰的呢就比较简单，我们呢就加冰块和冷水到杯子满就可以了。因为我这一杯呢我想做的稍微冰一点，所以我直接就加入了大量的冰块，到了500毫升这个量啊，就没有去加啊一些其他的冷水了啊。所以说呢它这个温度是随意的啊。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盖上盖子啊，给它雪克摇匀。我们热奶茶啊是不能摇的，但是冰奶茶呢是可以雪克摇匀的。好的，然后呢我们摇匀了以后呢，我们把这个冰奶茶就给它倒入到我们的杯中就可以了。这样我们一杯冰的招牌黑糖奶茶就做好了。它做热的很香，做冰的也是非常香的，而且它的颜色很深，大家看一下它的颜色是很深的。好了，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就是我们做好的两杯啊招牌黑糖奶茶，一款热的啊，一款冰的啊，做的呢口感呢都是非常的好喝。大家呢有任何不懂的都可以问我啊，关注我啊，叫你做更多的奶茶饮品。